由喜马拉雅原创独家出品，不朽凡人，作者俄式老五，播讲小编 C 捏水笑。第391章，第一。无论是古诺星的人仙强者，还是八级星空兽冲到莫无忌身边的时候，都没能阻止莫无忌的雷雨，就算是他们同样被雷雨压制，不得不祭出法宝抵抗。而他们要面对的也不仅仅是雷虎雨，还有那一道道的雷剑。对付那些低级妖兽和低级修士，莫无忌自然不会用雷剑，但是人仙强者和八级妖兽，他肯定是要加些手段。对付个别强大的人仙修士和妖兽，他甚至还会祭出几道雷网来。他是地仙强者，赶紧撤！很快就有人发现了不对，莫无忌杀人仙和八级妖兽一样是轻松无比，这显然不是人仙层次能做到的。唯一的解释，那就是莫无忌已经是地仙强者。随着众多的人仙和八级妖兽去围杀莫无忌，素玄等星帝山的人仙强者立刻轻松起来，更是挣脱了包围，开始疯狂收割这些星空兽的生命。不过他们再疯狂，加在一起收割星空兽的速度也远远不及莫无忌。原本混战一处的局面更加混乱起来。之前虽然是混战，但混乱中却有着一定秩序。古诺星的奇修来回冲杀，星空兽群则负责围杀，真墨修士军只有被杀和勉强抵抗的份。古诺星奇修和星空兽群占据了绝对的上风，而现在的混乱则彻底打破了这种平衡。古诺星的奇修再也无法冲杀，而是开始疯狂后退，星空兽群更是乱成一片。星空兽很多智力低下，甚至只有冲杀的本能，现在一乱更是疯狂四散。换成池童的时代，这时候的真墨修士军只会继续冲杀一阵，然后整合阵脚停止追杀。但莫无忌本来就要铲平狼王山，又岂会在此时放弃杀戮这些入侵的异族？于是他挥洒出了更多的雷雨，大片的落下。全面克制墨星主，我狼王山已经输了，就此退走，墨星主也可收拢修士军退后。一名八级巅峰的星空牛妖看见莫无忌还在追杀，赶紧大声叫道。莫无忌差点怔住了，这是哪家的二货，居然能说出这么蠢的话来。素玄落在了莫无忌的身边，激烈的混战让他的气息有些紊乱，身上更是增添了数道伤口，头发亦是乱成一团。莫星主，以前遇到这种情况，池星主一般都选择停止追杀。那个牛妖叫牛蛮，虽然不如爆裂，也是狼王山的狠家伙。之前他就说过，星空狼王已经回来了。素玄甚至没有去整理自己的衣着，就急切地对莫无忌说。他很清楚星空狼王的强势，一旦星空狼王回来，那他们后面考虑的就不是继续追杀，而是如何守住星空殿。莫无忌刚刚来，他必须要将形势说给莫无忌听。莫星主，我狼王山的星空狼王已经回来，如果你继续追杀，那就会和我狼王山彻底结成死仇，狼王不会放过这儿。牛蛮还在大声叫着，莫无忌却根本没有理睬牛满，而是对素玄说，你立即组织真墨大陆的修士军围杀逃走的异族，尽量把那些异族赶往我所在的位置。听到莫无忌连星空狼王的名字都懒得提，素玄岂能不明白他的意思，绝不放手。素玄应是，他只是将担忧说给莫无忌听，真正的决策自然是由星主来做。星主要一举灭掉异族，事实上也正合他意。池童星主这么多年来小心翼翼地维护着平衡，最后还不是被古诺星的地仙暗算。若非莫星主的横空出世，
真行恐怕早成了异族的后花园。原本不知道是不是应该追杀的真墨修士大军，正在犹豫间，忽然看到了全力围杀的令旗。这些修士军早被异族杀得郁闷至极，而且这次大战中亦没有得到多少好处。此刻统帅命令大家全部围杀，哪里还有半分犹豫？痛打落水狗可是大家最喜欢的事情。将近200万的修士军犹若一条洪流直奔而去。莫无忌更是冲入了异族兽军当中，雷雨蔓延范围更大。这时候他不需要顾忌真墨修士军，有什么好留守的？他一人围杀亿万异族还真是有些够呛。现在真墨修士军出手相助，让他进行这种收割更加的迅疾方便。你敢和我狼王山的星空狼王作对？牛满看见莫无忌半点收手的势头都没有，而且出手更加疯狂。不但如此，真墨大陆的修士军也疯狂地围杀上来。牛满顿时大惊，同时怒喝出声。可此时一道雷剑轰了过来，牛满惊慌之下急忙扭转庞大的身躯，可就算如此，雷剑依然从他身上带走了一道血痕。星空狼王算什么东西，也敢来我真星唧唧歪歪。莫无忌说话间没有停留，漫天雷雨和雷剑愈发密集起来。又是一道雷剑射过来，牛满勉强再次躲避了一下，但却被一道雷网网住。跟着下一道雷剑直接穿过了他的腰部，牛满一声狂吼，挣脱雷网，化作一道黑影消失在了星空之中。莫无忌连星空狼王都不惧，而且还是地仙强者，他留在这儿干什么？找死不成？别看古诺星奇修和狼王山的星空兽数量多，整体实力亦能碾压真星，但最重要的是，无论是古诺星还是狼王山都没有地仙强者或是九级妖兽参战。至于他说星空狼王在狼王山不过是欺骗而已，星空狼王在追杀墨星主后便消失在星空，再也没回来过，否则当时苍爵也不会冒险进入真星。现在星空狼王没回来，被星空狼王追杀的墨无忌却安然无恙成为了地仙，而且在此大杀四方，他不走嫌命长吗？牛满的逃遁让原本混乱的星空兽群更加混乱，整个星空到处是横冲直撞的星空兽群，就连古诺星的奇修在这时也无法找到一个宽敞的空间逃遁。莫无忌的雷雨面积越来越大，大片大片的古诺星奇修和星空兽群在雷雨之下被杀，所谓的兵败如山倒也不过如此。修士军战斗的确有独立性，这种独立性一旦被轰碎，和普通的凡俗兵士没有任何的区别。远处的素玄看着大杀四方的莫无忌，心中愈发震撼。他很清楚，星主并没有晋级到地仙，可是这种威势，比起地仙的强者，并不会弱上半分。难怪那个主曲不敢面对星主，要逃进星空之中。更让他震撼的是，星主的原理和神念就好像永远不会枯竭一样，至少那漫天的雷雨就从未衰减过。这已经不是大战，而是单方面的屠戮。整整一天的时间，这一片星空才渐渐地安静下来。莫无忌也停止了继续撒下雷雨，他的元力基本上已耗尽，上亿的星空妖兽还有那数百万的古诺星奇修军，在他的雷雨和真墨修士军的围杀之下被灭杀了大半，能逃出去的也不过是一小半而已。莫无忌得空将腰间的星空牌拿出来看了一下，心里顿时松了一口气，上面的字迹非常清晰，莫无忌星空贡献分999999999，排名第一。终于到第一了，他记得上次杀了苍爵、灰威尔还有爆裂等家伙，到接近500万分的时候依然是排名第二，也不知道他超过的那个叫做边双臂的家伙到底是怎样一个存在，
需要近千万积分才能够超越于他。不过莫无忌可不相信他这分数如此巧合，只差一分就到千万，他肯定这分数不应该是巧合，而是一种机制。也就是说，星空牌的分数最多只能记录999999999分。星主，如果这次不是你及时赶到，我真心的萧世君恐怕会全军覆没。素玄和桑采和也都赶了过来，桑采和的伤势比素玄还要重伤一些，他心里更是感激，若非莫无忌及时赶来，他今天必定会殒命于此。莫无忌扫了眼四周的人仙强者，九成都是星地山出来的，只有极个别的是别的宗门来的。这次我真星出动了多少修士军？莫无忌的目光落在了更远处那些打扫战场的真墨大陆修士军中，他心中有种预感，这次出动的修士军应该不止这200万。闻言的素玄脸色沉重下来，这次真墨的星空十军几乎全部都出动了，一共419万修士军，如今活下来的191万，不到一半的数量。这么多年的星空大战以来，这次损失的星空修士军最为惨重。莫无忌倒吸一口凉气，他知道真墨修士军的损失很大，但没想到会有这么大的损耗，这应该不是真墨修士军数量少的缘故。论数量，真墨修士军一直都不多，主要原因是因为真墨修士军中的强者太少了。素玄等人本来是修士军统帅，统帅是应该指挥作战的，而不是光着膀子自己上战场，只是因为那些大家族和宗门不愿支援，所以他们才不得不上战场。这次之所以损失这么多，主要是我们修士军缺少了统一的指挥，若不是玄玉一个人支撑起来了数支修士军的指挥，我们的损耗还会更大。素玄在一旁沉着脸说，他很想向莫无忌告状，都是因为那些宗门强者不出手造成的后果，只是这里还有个别宗门的强者在，他也不好说这话来。立即召集所有人仙以上的强者，各大宗门的宗主，三星以上的修士军统帅，在星空殿星空宫议事。星空战场所有的修士军暂且交给舒玄玉负责。莫无忌面色平静地说道。不朽凡人本集播讲完毕，欢迎继续收听由小编 C 和捏水笑为您播讲的不朽凡人下一集。